我自己手上也有一些女性的病患哈，其实我们在询问她病史的过程，她都说她都是不抽烟，但是我们问她说她先生有没有抽烟的时候，她先生都有抽烟，而且她都是在室内抽烟，所以这些二手烟的危害，因为它会留在我们的一些衣服上，时间会比较久，还是会造成我们肺部基因的一些变化。凤飞飞发现的时候呢，是因为她声音异常，肺腺癌不到半年就过世了。请问肺癌的初期症状是？一般来讲，肺癌的初期症状最常见的其实就是没有什么症状。那另外一个比较常见的症状其实就是咳嗽。那等到后面有一些比较异常的症状，比如说咳血啦、体重减轻啊、骨头酸痛啊，他应该就知道要来看医生。可是当出现后面这个症状的时候，这就是比较后期。年轻的一个女性病患，28岁的女性，是那刚开始来的时候，刚好是疫情的期间，都会被当成这个会不会是新冠肺炎呐？或是说是一些其他的感染。他来是什么症状？他来就是咳嗽跟喘，大概就1个月左右的时间。电脑断层的检查发现，哇，这个里面密密麻麻都是一些肿瘤，边这个白白的一点一点的都是肿瘤。哇，那我可以说这是满天星吗？对，就是满天星。后来也证实它是一个基因的突变的肺腺癌。他说，医师，如果我今天康复了，我很想要去参加年底的台北马拉松比赛。我说，你如果有康复了，我就陪你去跑台北马拉松。那后来呢，他就很顺利的在这1年，其实就迅速的改善。那在年底的时候，其实他就去跑了一个马拉松的一个比赛。医师也有如期的赴约。是。你们在跑欢乐5公里吗？不是，我们跑至少半马，21公里。哇，太厉害了！而且我还差点跑输他。我们也希望说他的治疗能够非常的顺利。那每一年我们都希望能够陪他去跑这个台北的马拉松。Hello， 大家好，我是诗伟，欢迎收看《诗伟爱健康》的节目。节目一开始呢，先邀请你动动手指头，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以及开启小铃铛。今天在节目当中呢，我们邀请来的是亚东医院的副教授，同时也是肺癌的召集人，胸腔内科的医师。我们来欢迎张成瑜医师。医师你好。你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主持人好。今天呢，请到张成瑜医师呢，是要来聊聊的是有关于肺癌国内呢，癌症已经蝉联了40几年吧的这个10大死因的第1位。是。那其中呢，肺癌已经是10大癌症的第1名了。为什么在国内有那么多人得到肺癌，因为肺癌而死亡呢？我们大家来请教一下医师。不过快速的来提醒一下大家一些回忆比如说呢，这位是陈佩琪小姐，陈佩琪医师。听说他就是做低剂量电脑断层扫描，发现自己有肿瘤的。是，好。那另外这一位呢，只是陈文茜小姐，还有像是大家好久不见的前副总统萧万长先生，真的很久没有他的消息了。还有呢，下一位呢，则是凤飞飞小姐。凤飞飞小姐呢，是因为要办演唱会的时候，觉得自己的声音怎么有异常，结果呢，发现有肺腺癌。不到短短半年时间，他就过世了。另外这一位是前保务部长陈定南，以及呢这位是立委卢修一。因为肺癌而过世，或者是曾经罹患肺癌的病人呢，真的太多了。要请医生来跟我们讲一下，台湾人哪些人是高危险族群？是这个。来自于说我们的肺部的一个基本的构造，我们肺部的基本的构造，它是一个类似像过滤的一个构造，除了过滤，还有一些换气的一些构造。那也因为这样子的关系，它可能会因为一些有毒的物质进入了我们的肺部之后，然后长期以往会造成肺部的基因产生一些突变，那进而就会出现癌症的产生。是。那这些有毒的物质，当然就包含了一些像是香烟啊，这些油烟啊，这些都有可能会出现。所以我们常会觉得说，有些人他也都不烟不酒，生活习惯都非常的正常，可是他其实忽略了一点，就是在于他可能是有在吸收一些厨房的油烟，尤其是像我们台湾人很多都习惯下厨，那个大火快炒就是长这个样子，对，是，所以这个下厨的这些油烟可能会经由这些高温之后，会产生一些有毒的物质，那可能就长久会造成肺部基因的一个变异。好医生呢讲到的这个部分呢，其实第一个就先回答大家了。虽然很多女生甚至男生不抽烟，不烟不酒，不抽烟不喝酒，生活作息也很正常，但是
这些环境因素还是会有所影响。是，听说吸二手烟也会，是吸二手烟也会。其实二手烟的毒害，或甚至是三手烟的毒害，其实还相当的严重。我自己手上也有一些女性的病患哈，其实我们在询问她病史的过程，她都说她都是不抽烟，但是我们问她说她先生有没有抽烟的时候，她先生都有抽烟，比较常见是这样，而且她都是在室内抽烟，所以这些二手烟的危害，因为它会留在我们的一些衣服上，时间会比较久，而且它可能会因为反复的不断的吸入，一样久了之后还是会造成我们肺部基因的一些变化。哦，所以你身边有抽烟的同事吗？日本有一个规定很有趣，我觉得或许医生可以跟大家来做一下分享。是，就是日本呢，因为知道这个抽完烟之后的二手烟、三手烟会残留在衣物跟人体上面，大约长达45分钟。日本甚至有城市说，你刚抽完烟的人哦，请勿45分钟以内不准搭电梯，也不可以到室内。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蛮科学的，就是己所不欲，勿施于人啦，对的一个表现啦哈。所以抽烟者一定要留意了。可是医生有些人就说抗议。那个很多老烟枪到最后他们也都不是因为肺癌而过世啊，那怎么会这样子呢？我在想应该是来自于说每个人对于香烟的一个耐受性，还有它基因的一个耐受性可能不太一样。常常会听到有些人说我们家隔壁的阿伯啊，他抽烟抽了一辈子，人身体也都很健康，那他只能够说他可能就是一个天选之人，就是他的身体的一些基因没有因为这些东西而造成比较大的变异，但是大多数的人他们都会因为抽烟啊，或是这些有毒物质的累积起来的暴露，然后就会产生基因的变异，产生肺部的癌症。所以我们一般现在在讲的，大致上都是我们一般常见的人，而不是讲那些比较少数的特例。可能有些人就是天选之人，香烟抽再多都没事，但是我们不要去赌那个风险，对不对？没错。另外呢，还有一个，除了您刚刚讲到的大火快炒的油烟之外，那如果是常常，比如说自己本身是在卖烧烤的，会吗？也会。我们常见到的就是他可能是在卖烧烤的，或是说他的工作环境是会比较容易接触到这些有毒物质，比如说是石棉，比如说是矿工。装潢的，或是装潢的，我甚至还有一些病患是那种牙材的那个磨那个牙材的，它会有一些粉末会喷出来的这种，都有可能会造成。所以这些细微的粉末，甚至最近大家讲 PM2.5 也会造成肺癌，对不对？对 ，PM2.5 现在目前在肺癌的形成的原因上已经被大家所公认。好，那我要请教医师一个问题了，因为呢，不管像是抽烟啦，厨房油烟，或者是装潢，还有您刚刚讲到的那个吴念真的爸爸矿工嘛，对不对？这一些的有毒物质进入肺部之后，难道没有办法把它清出来吗？听说甚至连 PM2.5 进去之后，不是咳也咳不出来，也不能够。人家是要清肺啊，没有清肺这件事，没有清肺这件事，所以它是一进去之后就会一直黏在体内吗？不会，它进去肺部之后，肺部其实会有一些像是白血球这些巨噬细胞，它会把比较小的这些病菌啊，或是这些外来的物质，它会把它吞噬。所以其实它并不是说它进去之后，它这一辈子都会累积在里面。不过它会随着时间慢慢的不断累积，加上这些有毒物质，可能会让我们肺部的一些纤毛产生一些破坏，可能就有点类似像被烧坏了，所以它就失去了那个排除这些有毒物质的功能。那慢慢的它就会累积越来越多。肺部的那个纤毛啊，它本来可以把它扫出去的，本来可以把它扫出去的，但它后来就是没力了，是没错，动不了了，或者是损坏了，是。哇，了解。所以身体本身还是有这种自我的调理系统的。但是重点是你要好好的去保养它，没错。好，那请医生呢来跟我们讲一下了，这也是我们今天节目的重点哦。刚刚医生有讲到，有时候呢是有毒物质进来造成基因的突变。是。那请问我们为了预防肺癌，
我们可不可以自费去做基因检测，看我有没有肺癌的基因检测？我记得乳癌有，肺癌有吗？目前肺癌的就是在还没有得到癌症之前的基因检测，目前还大部分都在研发的阶段，然后也就是说，目前我们并没有非常强的理论去支持这样子的一个做法。那大部分肺癌的基因检测，我们现在所提到的，都是已经被确诊肺癌之后，我们后来再为了选择我们的治疗的药物，然后我们去做的基因检测。哦，其实这个是叫做标靶治疗，对不对？就是说我已经罹患癌症了，我现在看一下那个我的癌细胞是哪一种，基因是哪一种，然后怎么去攻打它。对，没错。好，那这样子的话，最近政府呢补助高危险族群每2年做一次的低剂量肺部电脑断层扫描。刚刚这句话里面有很多可以问喽。所谓的高危险族群指的是谁呢？通常高危险族群它有好几个不同的定义。不过在我们国健署的补助的这一个方案里面，它定义是在比较明确的。第一个就是它大概是要在50岁以上的一些病患，那这些病患可能就50岁到74岁的中间，那这些人呢，他可能有2个风险可以去补助。那第一个就是他有家族史，那他的家族史也有限制在，一定是要是爸妈、子女或是兄弟姐妹这样子，直系血亲，直系血亲，对，要这样子的一个观念下。那第二个就是当然跟抽烟有关系，所以我们是抽烟的时候，比如说他是1天抽1包，那连续30年以上，那这样被定义是一个高风险族群。这2个其中一个，它就可以有免费补助做低剂量电脑断层。直系血亲有没有家族史？然后你自己抽烟有没有超过30年？是这样子就可以符合补助标准。是，但是不是代表说你抽烟抽25年的人就不用做？是，没错。只是说国家定的标准是这样子啦。是，国家定的是这样。对，有人就会说呢，我不要做电脑断层，那辐射不是很高吗？都在说不要盖核电厂啦，不要住核电厂边边了，你还叫我去做电脑断层？是，电脑断层的辐射很恐怖吗？电脑断层一般如果是正常传统的电脑断层，大概是等于100张到120张的胸腔的 X 光。那如果是低剂量，我们就是用一个比较快速、剂量比较低的。那像这样子的话，一般来讲大概是10张 X 光的一个辐射量。所以在1年做1次的情况下，其实都是人体可以接受的。所以10张的 X 光量的话，医师是每个人1年可以承受10张 X 光量。可以。对，那这个剂量是符合人体安全的，是符合人体安全的。了解了。所以如果说你真的很担心，或你有家族病史，你自费每年做1次低剂量的肺部电脑断层扫描也是 OK 的。是 OK 的。好，那接下来呢，就要来问一下了，医师，请问呢？低剂量肺部电脑断层扫描就是这样撸里比吧？是，请问它到底在临床上面有什么样的一个好处，胜过于我们常做的胸部 X 光呢？一般来讲它因为是一个比较立体的，我们的 X 光片它是一个平面的构造，对，所以在 X 光片里面，它可能会有一个问题是来自于很小的，或是它的密度比较浅的这一种变化，它可能没有办法在 X 光片一个平面上会被发现，所以在1公分以下，或是它的肿瘤的形态是毛玻璃的变化的，就比较不容易发现。那这些常常都代表的是一个比较早期的肺部的癌症。但肺癌一定要早期发现、早期治疗最好，对不对？是。为什么？对我这个很好奇。我刚刚讲到凤飞飞，是凤飞飞发现的时候呢，是因为她声音异常，是就唱歌有问题，所以呢发现有肺腺癌，不到半年就过世了。请问肺癌的初期症状是？一般来讲，肺癌的初期症状最常见的其实就是没有什么症状。那另外一个比较常见的症状其实就是咳嗽。那这个咳嗽有的时候会因为这些人原本就是一个高危险，有在抽烟，所以他常会觉得反正我这咳嗽都是这么多年了嘛，就那清喉咙那种老烟枪那种，所以他不会在乎，他会觉得他跟以前都是一样的。对，所以这2个症状其实最常见。那等到后面有一些比较异常的症状，比如说咳血啦、体重减轻啊、骨头酸痛啊，这些的时候，他应该就知道要来看医生。可是当出现后面这个症状的时候，其实大部分都已经是转移到比较远处的地方，那这就是比较后期。是不是听说肺癌很容易转移到骨癌呀？尤其是后面的脊椎骨，因为
位置很近嘛，是不是？是，那就是肺癌比较容易转移几个位置，第一个就是脑部，那第二个就是骨头。OK， 好，所以提醒一下大家了。肺癌初期的2个症状，第一个是就是没有症状，没有症状，对你没听错。第二个就是咳嗽，一直咳嗽，咳嗽都咳不好哈。是，好，所以呢，医生今天也有带来一个画面，我们让大家来看一下。医生，这个是 X 光没问题，低剂量电脑断层扫描才发现肿瘤。是，这是一个比较特殊的个案哈，其实也是我们在临床上有时候会遇到的。他的年纪并不是很大哈，那他其实也不是到我们现在国健署所规定的一个可以去做补助的低剂量电脑断层的范围。那37岁的女性，其实在她的 X 光片上没有看到任何的异常。那比较特别的是，因为她自己有在注意她自己的身体健康，所以呢，她就有做了一个低剂量的电脑断层自费的哈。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画面里面呢，可以看到这一个地方。可以看到哈，有一个像是毛玻璃一样的一个变化，在这里大概其实已经有差不多1公分，所以在这个同时，我们就可以看到低剂量电脑断层它的侦测力，其实很明显是比那个胸腔的 X 光来得清楚很多。那后来这个地方的东西也证实，它就是一个肺部的肺腺癌，37岁女性，那有家族史，但是她才37岁，那她为了她自己的健康，自费有先来做了这个检查，就及早发现。因为现在各大医生们其实是建议，如果你有家族史的话40岁再开始做。是。所以他算够警觉，算够警觉，对不对？好，而且呢，大家不要想说，这个为什么肺部的 X 光看起来能黑黑的那一些，其实都是肺部的空气，所以照起来这样子才是健康的，才是健康的。对，但是在肺部电脑断层当中可以看得到的是毛玻璃的肿瘤的这个部分。好，另外呢，医师今天也要带来另外一个案例，这个案例非常的振奋人心啊，请医师来跟我们一块的来做分享了。好，这个案例哈，它又更特别哈，它也是一个很年轻的一个女性病患，28岁的女性。是。那刚开始来的时候，其实是在我们最近刚好是疫情的期间，所以刚来的时候，其实都会被当成这个会不会是就是新冠肺炎呐，或是说是一些其他的感染。她来是什么症状？她来就是咳嗽跟喘。大概就1个月左右的时间。OK， 好，那胸腔 X 光可以看到就有双侧的浸润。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个 X 光是比较黑，这个就可以看到它旁边有一些白白的这些变化。那这些变化都属于比较不正常的。是。那我们去帮他做了一个电脑断层的检查，发现哇，这个里面密密麻麻都是一些肿瘤。所以你是说旁边这个白白的全部都是肿瘤吗？对，中间这个是心脏，那旁边这个白白的一点一点的都是肿瘤。哇，那我可以说这是满天星吗？就是满天星，对，就是我们很常见到的满天星的一个情况，只是我们比较少见在这么年轻的一个女性的病患，所以我们帮她做了切片，后来也证实她是一个基因的突变的肺腺癌。而且呢，医生这边还有看到下面是它也转移到了脑部，它有一个脑部的转移的一个黑色的点，有一个小点的转移。我来看一下能不能放大一下，在这个地方，黑黑的地方，对。这个所以，医师转移到脑部，然后又是这么样的严重的话，那应该第4期存活率应该也不高啊。是我们一般在讲说为什么肺癌要及早去做发现是来自于说我们都会去讨论的就是一个疾病的5年存活率。那这个5年存活率包含第1期肺癌的5年存活率可以到9成，是第2期大概就剩6成，对，那第3期大概就剩3成，是那到第4期大概就剩下1成多一点点。所以很多病患他在第4期的肺癌，其实他没有办法活超过5年。那所以为什么会及早发现，是来自于这个原因。是，那这一位28岁的年轻患者是在新冠肺炎期间发现的。那他去找您治疗，现在目前的状况其实还不错，因为他相当的年轻，而且他其实经由一些基因的检测，他有发现他是一个比较少见的基因的突变。那这个基因的突变对于标靶治疗的药物也相当的有效。所以他吃了一个标靶治疗的药物之后呢，其实他就改善很多。哇！那他在病床上的时候呢，他有跟我说过一句话，他说：“医师，如果我今天康复了，我很想要去参加年底的台北马拉松比赛。”哇，1年1度的盛事，12月是没错。但是那个时候其实我没有什么信心可以让他去参加。那我那时候有跟他说，我说如果有一天
不管是年底或是明年，你如果有康复了，我就陪你去跑台北马拉松。那后来呢，他就很顺利的在这1年，其实就迅速的改善。那在年底的时候，其实他就去跑了一个马拉松的一个比赛。对，让大家来这个分享一下画面。他真的很年轻是。好，所以这是今年参加的吗？这是去年年底。去年年底的时候参加的台北马拉松，是。然后呢，医师也有如期的赴约，是，跟他一起来跑台北马拉松。你们是跑欢乐5公里吗？不是，我们跑至少半马，21公里。哇，太厉害了！而且我还差点跑输他。好，医生，我觉得这个案例很振奋人心。是28岁肺癌第4期，经过标靶治疗之后。积极的治疗，虽然我们讲的是5年存活率，还没有到那个时间，但是他身体已经可以够健康去跑半马马拉松21公里。我身体健康，我都还跑不到，所以这样很强体力很好，对不对？算是恢复的非常快。那他自己也都有在保养他自己的身体都有在维持一个固定的运动，所以他才能够在去年年底的时候去跑。那他跑完之后呢，他其实也说了，我希望我每1年都能够来跑。那这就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愿望。我们也希望说他的治疗能够非常的顺利。那每1年我们都希望能够陪他去跑这个台北的马拉松。也希望他可以成功的5年、10年，然后一直都保持一个健康的状态。所以，如果你真的发现你自己得到癌症的话，不要觉得这是世界末日，也不要觉得说是肺癌就一定是这个无药可救了。事实上不是，肺癌现在有很多很好的标靶药物嘛，有很多标靶的药物。好所以像比如说陈佩琪医师，像陈文茜小姐，还有像现在的前副总统萧万长先生，他们在经过手术、药物治疗之后，现在也都是还蛮努力、积极的维持自己的健康。好，那医师，我们最后请您帮我们来做一个总结，好不好？针对肺癌的这个部分来给我们更多的一些提醒。好。首先，我想应该是要注意的，就是第一个，我们要远离这个有毒的物质那最重要就是戒烟就是有在抽烟的人，他一定要把烟先戒掉。那第二个呢，当然就是在于职业的一个暴露部分。假设你的职业会暴露到一些有毒的物质的话，那最好就是在工作当中能够戴上口罩。能够让它有毒物质的一个接触能够尽量减少。那如果是厨房油烟的话，就请大家要注意，就是在炒菜的时候，其实也是可以戴口罩。就是减少这些油烟的一个暴露量。那在最后的一些情况之下，就是很重要，就是要做定期的一个身体的检查。这个是相当重要的。虽然我们都说，我们的风险是一个累积的那可能要50岁啊、60岁啊以上，可能才会出现癌症。可是我们就是在临床上会看到有很多很年轻的。他就是不知道什么原因，他就跑出了肺部的癌症。那也因为这样子的关系，我的建议都是，我会跟我的病患说，我们在做健康检查，就很像是我们车子在做定期的保养。没错。所以我们应该要勇敢的去面对。有很多人他不做检查，是说不做都没事。无检查就无代志啦，有检查就有代志。有检查就是拢会看到讲有肮迹。对。所以也因为这样子的关系，所以我觉得应该还是要勇敢的去面对因为红字是本来就在的不是在于它检查之后才出现。所以身体的癌症也不是只有肺部。所以我觉得定期的健康检查其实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好，再提醒一下大家呢，国健署补助高风险族群，每2年呢可以做1次的低剂量电脑断层扫描。那这个低剂量肺部电脑断层扫描，刚刚医师有说了，1年做1次的话，1次大约等于10张 X 光的胸部 X 光所以呢，你不用太担心辐射量，但是它有助于发现早期的一个肺部的癌症，尤其是小于1公分以下的，或是一些毛玻璃的一些变化。好，特别来提醒一下大家喽，我们在今天节目当中呢，也非常的感谢亚东医院的张成瑜医师，非常谢谢，拜拜，谢谢，拜拜。所以亚东医院，像我知道台大医院会帮自己的医师做肺癌的筛检嘛，对，亚东也有，亚东也有，像我们医院其实它会。固定的时间针对医师，他会有提供看你是要做低剂量电脑断层，还是要做大肠镜。那你就可以自己选择其中一种。OK， 好，这也是医生的身体要顾好，是他们才能够去顾病人的身体。是，好，谢谢医生，谢谢。